大家看一下啊，在路边无意中发现了一个小鸟，看到吗？它好乖呀，但是也不能把它拿回家吧，因为咱也不知道它是不是国家的这个保护动物。宝贝儿，你好，宝贝儿，所以也不敢拿回家。看样子它是很饿了，看一下，看嘴张一张的，看嘴张的。哎，宝贝儿，看到吧？好像很饿的样子。有人知道它是什么鸟吗？有人知道，好可怜啊！它应该也是刚出生不久，肯定是跟它的妈妈走丢了。哎呀，它的妈妈也太粗心大意了，把自己的孩子都弄丢了，怎么办呢？我把它放进那个树林里边吧。等会儿要是在这儿的话，我想把它带回去养，但是又不敢养，万一是吧？这是国家保护动物了，不就完了吗？我把它放进那个草丛里边了，因为在这个地方我害怕别人骑自行车啊干什么不小心会不会压到它？你们说要是不是？你们看一下，它在这个这个到处都是自行车这里，我想把它拉进小树林里面去，它还会叫了，看到吗？没有，它想跑。还要再叫。哎呀，它想飞，哎呀，它想飞了，它想飞。我把它放进小树林吧，它自己跑到那个下边去了。我就怕它会不会饿死。不要上马路上去，那边是马路，我怕被车子压到。那我把它放在小树林里面去啊，宝贝儿，我不害你啊。哎，我把它拿到手里，我把它放进这个树丛里边，因为树丛里边有草。这样呢，它就可以吃点草，吃点虫子，这样它就可以把它放在这个上头吧，好了，哇，好了，我走了，叫它放到这边，到时候会有吃的。你往里边去，哎呀，往这里边去，宝贝儿，去，好了，走了。